草部岩胡索，市名本名全胡索。气味，根、辛、平，无毒，主治咳嗽。用盐胡索一两，调消七钱半，共盐为末，每服二钱，软糖一块和药含液。尿血，用盐胡索一两，调消七钱半，共盐为末，每服四钱，水煎服。皮下气痛或气块痛，用盐胡索盐细，将茱萸一个，切成小块，酒热蘸药末随时吃下。酒患心痛，身热足寒，用盐胡索去皮、金铃子肉等分为末，每服二钱，温酒或白开水送下。下痢腹痛，用盐胡索三钱，米汤送下。妇女血气前，月经不调，腹中刺痛，用盐胡索去皮、醋炒当归、酒浸炒各一两，橘红二两，共盐为末，酒煮米糊和药做成丸子，如五子大，每服100丸，空心服，艾醋汤送下。产后诸病，血污不净，产后血晕，腹满心梗，寒热不足，手足烦热等，用盐胡索炒后盐细，每服二钱，酒送下。肾效，疝气，用盐胡索盐炒全蝎、去毒生用等分为末，每服半钱，空心服，盐酒送下。腰体痛，用盐胡索当归、桂心等分为末，每服三四钱，温酒送下。偏正头风，用盐胡索七枚，清代二钱，牙皂去皮去籽二个，共盐为末，滴水各丸，如性度大，每次水化一丸，灌入鼻内。偏头产，则在痛侧的鼻孔灌药，同时令病人咬铜钱一个，当有咸汁大量流出，病即渐愈。